介绍猫咪彼此认识的8个技巧。1、预留充足空间，为每只猫咪至少预留 1.8平方米的单独活动空间，以减少领地冲突。2、配备专属用品，确保每只猫都有自己的食盆、水碗、猫砂盆、猫抓板等，避免资源争斗。3、提供逃生路线，确保有足够的隐藏点或垂直空间给猫咪藏身，以便提高它们的安全感。4、定期交换气味，先将新猫隔离1周，通过交换床上用品让2只猫咪熟悉彼此的气味，然后再定期交换空间，让它们在不直接接触的情况下进行气味磨合。5、安排猫咪见面，可使用牵引绳，且初次见面时间应控制在10分钟左右。6、监控肢体语言，若出现紧张局势，请将猫分开，稍后再试。7、强化积极行为，若2只猫咪和平相处，应及时给予奖励。8、寻求专业帮助，如果介绍进展不顺利，可向兽医寻求指导，确保2只猫咪都接种了最新疫苗并身体健康。你学会了吗？关注豆喵，了解更多养猫小知识。